好，在郑红怡的这个粗口事件之后呢，现在像流行病一样，那么一路蔓延开来。现在接棒的是谢长廷，在帮这个台中市议员辅选的时候，也爆出了粗口。那么他说的这两个台语字到底什么意思呢？今天这个他帮忙辅选的苏家全一整天忙着消毒灭火，忙得很。他先说这两个字呢，就跟年轻人很多常用的口头禅一样，下午又被用到。苏家全有了新的解释，他说这指的是靠着爸爸。当他说的时候，站在他一旁的幕僚也忍不住笑了起来。靠着爸爸，你不靠爸爸吗？忙着消毒灭火，粗话风波，苏家全就像玩脑筋急转弯。之前被问到这两个字是什么意思，苏家全说等于年轻人的用语哇靠，却被吐槽硬凹。不一样啊，怎么说？一个是脏话，一个应该是惊叹语而已。很牵强吧，这只是发音吧，不是靠着人家的爸爸吧。好啦，再一次被问，又有新的解释，连站在旁边的幕僚也忍不住的笑了一下。靠是依靠的靠嘞，哎，不是哭嘞，是靠嘞，靠着爸爸，你不靠爸爸吗？以前人家说啊，跳舞那边靠，原来靠真的是一件这么累的事。好起来，父后七日这一段话让人印象深刻。根据教育部的闽南语常用词典，谢长廷说这两个字有两种解释，一个是粗俗的骂人语，拿丧父做比喻，一个是粗俗的口头语，表示糟糕透了。司法上还真的有一位黄姓妇人遭邻居骂了这两个字提告，检察官认定这两个字有诅咒对方父亲死掉的意思，以公然侮辱罪嫌起诉。在台语那是很平常的，你看我们靠哪样呢，就是这样子啊，那个就不是在骂他哦，那是俚语。苏大全说此靠非彼哭，说是不懂台语误会了，但这是硬凹还是正确的注解，看官们心里应该有数。中央新闻李梦庄方品文台中采访报道。